现如今中国制造已经在各行各业举足轻重，今天小编要说的就是这台纯粹的考究的与众不同却又不失沉淀的中国制造长城 WEY VV7。 第一眼看上去，它绝对不会让你想到这是一台自主品牌的产品，至少不是传统意义上中国车的印象。超现代视觉的线条钣金线，221的熏黑轮毂，双边双出排气，中国经典的红黑配色，让这台 VV7 迸发着激进狂放的形体语言。作为长城汽车旗下倾情打造的高端系列产品， WEY VV7 由内而外，无论是设计还是做工，均可担当匠心二字。进入到车内，E字则成了我们对它最直观的缩写。 VV7 的内饰提供全黑、黑灰、黑红、黑棕四种配色可选，不论哪一种配色，在设计上都下足了功夫。车内门板选用皮质覆盖，被和软性糖塑工艺包裹，中控台表面全部采用软性材料覆盖，其他车身能接触的部位也皆为软性材料布置，豪华感油然而生。真皮方向盘选用平底式设计，呼应激进的外观，粗细适中，操控感非常出色。液晶后视镜无论昼夜，视觉效果俱佳，完全避免了车窗起雾和车窗膜带来的视觉穿透的不便。仪表盘采用时下最流行的全液晶显示，而且是全系标配 ACC 自适应巡航、360度全景影像、座椅电动调节、电动记忆等时下最尖端的科技配置，可谓应有尽有。在内饰设计上 ，WEY VV7 紧贴现代审美，中控屏采用独立设计，且在细节上满满的诚意。对于 WEY VV7 来说，行驶方面的功夫自然不能耽误。作为一台整车质量1960千克的中大型 SUV， 搭载 2.0T 涡轮增压发动机，最大马力为234匹，最大扭矩转速为2200到4000牛米。作为中国自主品牌，长城的各方面表现都不错，无论在外观、用料、设计还是动力配置方面 ，VV7 都可谓是物超所值。充沛的动力和舒适的座舱，让内外形皆属上乘。如果你需要一辆外观抢眼、内饰配置丰富的都市 SUV， 陪你走遍你想去的每一个地方，相信 WEY VV7 是不错的选择。